巧手家常菜，浓浓故乡情，用美食带您进入下厨Sunny推荐系列。大家好，今天呀教大家做清炖狮子头。提起狮子头，大家马上想到淮扬名菜红烧狮子头。那今天我做的这道清炖狮子头就是由淮扬名菜红烧狮子头演变而成的。我们知道红烧一定是要先炸后煮，这样呢才香味扑鼻，但是由于健康原因我们要少吃油，近年呢清炖狮子头就比较流行了，不用炸，但是一样的清香扑鼻，味道浓郁，肉呢非常的嫩滑，清新可口，也是成为一种超级的美食佳肴，容易做又好吃。好啦，今天我们就来做吧。首先我们看一下所需要的食材，我做六个狮子头，这样一盒猪肉绞馅就可以了。好，冬菇11到12只，鸡上汤2公升，自己煲的鸡汤或清鸡汤2罐都可以，浸冬菇的水和青姜菜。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猪肉馅的调味料，我们需要鱼露2.5汤匙，黄砂糖2汤匙，绍兴酒1汤匙，白胡椒粉1茶匙，还有水以及麻油零粉。浸冬菇用的要黄砂糖和油。好，我们先处理一下冬菇，把冬菇用清水冲洗干净，拎干水分，然后我们把它腌制一下，放上1/2茶匙的黄砂糖，1茶匙的油，再加入点水没过它就可以了，然后我们把它盖上，在室内过夜是最好的。好了，第二天我们把它取出来以后呢，我们就把这个蒂给它剪下去，然后我们把它水分攥干，这个汤我们要留着还要用。我们把这个冬菇改刀给它切成这样的细条，然后切成细粒就可以了。另外这3只呢，我们就把它一分为二啊，以这种中间斜切的这种方法用来煲汤用，水我们要留着啊，煲汤的水要用。好，把青姜菜呢，我们把一分为二清洗干净，冲洗干净的青姜菜我们就放到这个漏网筐，给它拎干水分备用就好了。好啦，下面我们就开始腌这个肉馅儿哈。我们把用清水呢先把它洗一下，洗干净以后呢倒出水分，如果你家里有这种食物搅拌器的话也可以，就不用用手了。好，我们把它加入2汤匙的黄砂糖，哎，2勺半的鱼露，给它抓一下，让这个调味呢都能够跟肉馅儿哈融合在一起，戴上手套给它抓几下，沿着一个方向搅，就是为了让这个猪肉馅能够起筋哈。它起筋了以后，它才会比较那种啊 Q 弹，你吃的时候感觉是非常好吃的，效果也会很好。然后给它摔打几下，这样吃起来更加弹牙。沿着一个方向搅拌。好，加入1汤匙的绍兴酒，然后呢，我们再加入1茶匙白胡椒粉。给它搅拌均匀，再加入2茶匙的麻油，这样可以增香，把它搅拌均匀。这时候啊，放入1/2杯的水，这个水呢会使这个猪肉更加的滑嫩。好了，我们用手呢这样给它，哎，这样的来回的让这个水呢能够融入到这个猪肉里边，让它充分的水和猪肉融合到一起，吸收了就好了。然后我们放入3汤匙的零粉，还是这样一个方向给它搅拌，大概搅拌2分钟就可以了。搅拌均匀以后，我们就加入冬菇粒儿。切好冬菇粒儿加里面呢，我们还是给它混合均匀，哎，给它来回混合均匀就可以了。如果喜欢加入其他材料，你也可以加姜米啊、马蹄儿都可以。好了，盖上保鲜膜，我们放在冰箱里边给它冷藏过夜，或者3个小时以上，当然过夜会更好。好了，我们现在就开始做了。我们准备半碗的水，加入点零粉，哎，做成这种零粉水，就是我们一会儿要团这个狮子球的时候，狮子头这个球的时候呢，使它不至于沾手哈。好了，我们取出一个
然后我们就是用这个手窝蘸点磷粉水，蘸手窝这个地方，哎，两个手这样来回的倒，按压这个肉球，使它成为一个圆圆的这样的一个圆球，来回的这样多倒几下手，哎，它就圆了，这样就成了一个肉球了。大概四汤匙的这个猪肉馅，我这一盆的话应该能做五到六个吧，但是也根据你自己的喜好了，你喜欢小的你就可以放小的，喜欢大的呢就做大的。第二个依然还是这样做，还是这样的来回的倒，哎，好了，我们就做好了，你看就做成这样圆圆的肉球。然后呢，我们就在一个煲中放入这个鸡上汤哈，或者你的清鸡汤都可以，然后把那个金冬菇的水也放里面，还有我们那会儿切的一分为二的香菇，加上盖儿在大火上，我们烧开以后啊，你就看它表面会有很多的浮沫，白色的这种浮沫，我们就把它撇出去哈，把白色的浮沫给它撇出去。我们来看，我们要把这个狮子头放到汤中的时候，我们先把它拿起来，再给它团一下，蘸点磷粉水，使它形状非常的圆，圆圆的肉球，这样会很好看。哎，轻轻的，我们就沿着这个锅边就把它放进汤中。好，我们把所有的狮子头呢都放进去。这期间你就它微微开就可以了，不需要加盖大火烧。哎，烧开以后你看，哎，我们轻轻的用这个汤匙呢搅动一下，防止狮子头粘底儿，它如果粘底儿的话就破了。轻轻的，你看它已经定型了。好了，我们待这个汤呢烧开了以后，我们就加上盖儿，转成中小火，给它焖煮一个小时。你在焖煮这期间呀，你可以时不时的开开盖儿哈，它保持这微微开就可以了，搅动一下，这样的狮子头呢它才能够均匀的受热。好，搅动一下你就再加上盖儿焖煮。焖煮期间呢，哎，你还是再打开它一次，然后再搅拌一下。好了，盖上盖儿，时间一个小时就够了。焖煮一个小时以后，我们将这个汤面的油把它取出来。你想想，因为这个猪肉球嘛，它肯定会有很多的油，我们把这个浮油呢全部给它取出来以后，哎，你喝这汤更加的香，而且呢有这个冬菇还有鸡汤的香味儿，很香。确保表面的这个油花，哎，都给它取干净，这样吃着不腻哈。然后我们用大火烧开了以后，加入青江菜，青江菜也是解腻的啊，这个菜呢也会把这个油脂呢啊给它吸收一下。好了，加盖大火煮上一分钟，然后我们开开盖儿，再煮一分钟，试试味道。哇，好香啊！我们这一道清炖狮子头就做好了，清香扑鼻。狮子头呢，香滑软嫩，上汤又有鸡和冬菇的鲜甜，简直味道好极了。配上青江菜，美味无穷，同时呢又不会感到肥腻，清新可口。怪不得这道菜会成为时下非常流行的一道美食，简单易做，不知道你学会了吗？好了，那我们这期就到这里了，下期再见。优势美食频道需要您的大力支持，欢迎您订阅、点赞与分享，谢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